我看着那人家的买2块1斤，那我就退给他自己再来买。好，来的。哎，买西瓜了，1块5斤。老铁们，今天我们2个来比赛，看谁把这个水喷到谁的脸上啊！我来数3、2、1吧，3、1。不跟你玩了。马大哥，这又干嘛菜了？700家。刚才我来上菜带你兜风。那是的。哎，要不嘞？上菜呀。哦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呀，你这车太漂亮了，我这辈子还没坐过小车。这是擦洗儿干净的。妈哟，妈哟，马大哥，你个狼嘛，老哥的旁边包不？哎，我日妈请了哪个放个棒棒来头，我就把它搞开。等我下，马大哥，等我下，你晓不晓得？等我下，我力气比较大。等我下。等我下，我停的车嘛你。哎呀妈呀，我没看到。你让我停的车嘛，我的。哎呦，慢点吧，兄弟。哎呦，兄弟。马哥，你下会停车看到哎，点嘛。我上来。嗯，我上来，可以上来。搞的，上起来可以上来。冷了。哎呦，兄弟啊，你是啷个搞的啊？我不能塞车那边去。马哥，你搞了嘛？哦，没事，带着。马哥，我这个样子了，还能坐得车不？哎呀，我们是好兄弟，上菜。我们是兄弟，患难与共的兄弟，今生永远在一起。我撒飞，我叫不出话。